如果大海能够换回曾经的爱，对对对了，我是只化身孤岛的蓝鲸，蓝鲸啊，可以。我发现我运，哎，我怎么运气这么好？我再坐回去，坐回去，还是周深的海，关于海的好像多一点。坐我这儿发现我没啥海的，对，好像你只有上一题的答案。鲨鱼啊，鲸鱼啊，快点快点！要不能坐回来的原因是，快想一个。海马没有这中文，我真唱了。海参，海参呢？海参没有啊。海燕，海燕，海燕是个人。海参炒面，海参啊。这个算吗？海燕呐，海燕呐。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，擦干泪不要问，至少我们还有梦。他说没有了，找字儿没了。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，擦干泪不要问，至少我们还有梦。干啥呢？他在找孩子。干啥呢？我们陪你在这儿捋呢。年少的我，仅剩一个人在海边。有有有有，在头上，在头上。有有有有吧，这个有吧。等于我一坐过来，你就有。啊，有了。然后我一坐过来，你就没了。我是真没有。撩妹没你坐转头。啊。跟海一点。哎，这周深。还海吗？周深总算回报我一个。小妹妹，你坐船头。哥哥，我在海上走。海上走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太损了，这个。哥哥，这家伙该捕鱼的了，在海上走。原来人是纤夫，现在成鲨鱼的了。哥哥，我在海上走。海神。不是，我唱到这儿的时候，我也发现好不对。一点海没有。哎嗨哎嗨嗨哟，大棉袄子二棉裤，里面根本裹着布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行不行？我想听一下总导演，不会觉得这个算吧？这不算，来给最后一个机会，谁来？我来。啊，是吧？欢哎哎，三亚那个欢迎来到天涯海角来。哎，这行这行这行。哎，我问一下，刚才那个哥哥在海上走，那是什么歌？我想那有船嘛，但后面没想唱是河边。这个应该算的，这个应该算。超算了。你好棒啊！这道题对我来说太轻松了，就像喝的畅清一样轻松。哇，好想像你一样。能感受到，能感受到。怎么感受到？能感受到。这肯定捧的，能感受到吗？能感受到。